疫病后忌食，妊娠食之，令子多病，甘油忌之。羚羊肉味甘性平，其脚能碎佛牙、墨骨、金刚石，烧烟走蛇灰也。脊肉味甘性平，多食发痼疾，妊妇食之，令胎堕。肉味甘性温，十二月至七月时之动气，多食发消渴及痼疾，受饿者勿食。同割食陈甲、同梅里、生菜、虾食，病能病患。凡人心胆粗豪者，以其心肝食之，即减；胆小者食之，越切。香肉味甘性温，蛮人食之，不畏蛇毒，其名麝香。忌大蒜，麝不可进鼻，有白虫入脑，患癞。久待其香透关，令人成一疾，能堕胎。消瓜果食鸡，辟蛇。猪欢肉味甘酸，性平。其耳聋，见人乃走，能恐的食虫以瓜果。其肉带吐气。狗欢性味与相同，即猪欢。兔肉味甘辛，性寒。同白鸡肉及甘辛食，令人面黄。同塔肉食，成顿失禀。与姜菊同食，令人心痛或乱。忌同鹿肉、鳖肉、芥菜及子墨食。十一月至七月食之，伤神气。兔死而眼合者杀人。食兔病，多令人面生病骨。内则云食兔去尻，不利人也。妊妇不可食，令子缺唇，主逆生。兔尻有孔，子从口出，故妊妇忌之，非独未缺唇也。酒食绝人血脉，损元气阳势，令人萎黄。兔肝异物与鸡芥、胡桃、柑橘同食。山塔肉